欢迎收看十大新闻，我是盛世珍。台师大人才济济，近年来许多人在教育领域之外找到自己的一片天。师大化学系校友林柏宏就是一个成功的例子。今年的金马奖最佳男配角由第一次入围的林柏宏一举得下，他表示自己非常幸运，未来也会继续努力。接下来让我们把镜头拉回到师大。上星期全国语文竞赛圆满落幕，台师大荣获教育院校组团体总成绩第一名。能有这样的好成绩是因为选手们的努力，历经半年每周至少一次的训练，过程虽然辛苦，但却是收获满满。要有国际竞争力的秘诀是什么？当大家都想走入世界舞台，你如何让自己备受瞩目？这周的新闻专题《世界是平的》，要带你来探索背后的答案。世界是平的，国与国之间的界限越来越模糊，人才相互流动密切，国际观越发影响竞争力。就读台师大资讯教育研究所的二级生 Alice 廖平，很早就具有这项观念。你要了解那个亚洲的文化，不能只学习一个国家的文化，还是只学习。在大学就读东方学系的廖平，在俄罗斯自学日文和中文。廖平希望未来能在日本工作，资讯教育背景结合语文能力，在亚洲市场闯出一片天下。廖平说，提升国际竞争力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具有良好的语文能力。另外，多走出舒适圈，拓展国际观。我就先要完成一些尝试，上进的，非常的认真，在研究上面，虽然他不会写程式，但是他还是尽力的去找一些程式相关的网站，然后学习写程式这样。这是一个因应国际化的浪潮。校园记者张玉芳、杨鹤敏采访报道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是盛世珍，我们下周再见。